都说地里不能停车，但是此时卡车抛锚在地里，车主也是非常无奈。由于当地的救援条件一般，为了等待救援，车主已经和他的大表哥从路边等待了2天，才盼来这台高配的救援吊车。有了高配的吊车，此时车主就终于看到了希望。为了将这台侧翻的卡车给救援出来，他们就需要在卡车承重能力比较强的位置拴上铁链，以便于利用吊车对卡车进行移动。在安装铁链时，此时吊车也已经快速地做好了准备，因为卡车的前桥因为撞击已经脱落，首先他们就需要先将前桥给移动到路边。而在救援卡车时，由于卡车也是非常沉重的，单凭一台吊车在救援时那也是非常不容易，他们就只能通过多次改变吊装位置，尝试着将其给慢慢地移动到路边。由于单凭一台吊车，受损严重的卡车肯定是离不开抛锚现场了。为此，车主又联系到了负责救援的维修打野团队，直接在现场将侧翻的卡车给维修好。此时，师傅们也是非常卖力的在组装损坏的悬挂钢板。像卡车这边，他们还需要调整吊车的吊装位置，利用吊车从卡车后面慢慢的将卡车的尾部给移动到路边。而为了将这散落一地的零件给安装到卡车上面，还需要利用吊车进行辅助，提高卡车前面的离地间隙。后续维修师傅们就可以将前桥给推到合适的安装位置。因为现场并没有高配的维修工具，安装过程肯定会非常缓慢，师傅就需要利用螺纹顶对卡车进行支撑，这样吊车就可以收工了。而现在维修师傅们只需要安装上掉落的卡车前桥，在安装钢板悬挂支架时不合适的位置，师傅只需要利用双脚蹬调整安装位置。两边的前桥悬挂钢板，师傅们都在努力的进行安装着。因为使用的设备比较简陋，这个组装过程并不是非常顺利，但是师傅们依然凭借着他们灵活的操作，对卡车前桥进行细致的安装。因为安装过程比较缓慢，而车主和他的大表哥为了防止卡车出现问题，他们就只能暂时住在这里。现在到了第2天，虽然卡车底盘已经维修好了，但是卡车侧翻机油肯定会倒灌到缸内。为了不影响负责来接替运送红砖的卡车，师傅们就只能利用推车的方式将卡车给推到一边，然后维修师傅们就可以将卡车的空滤给拆卸下来，并拆卸掉喷油嘴，以便于排除缸内的机油。而像这种老款的自然吸气发动机，它的空滤就和单缸发动机一样，采用的油性空滤，所以内部还需要加入适当的机油。而发动机这边同样需要将机油给添加到合适的液位。在将拆卸下来的零件给组装好后，接下来师傅们还需要一起祈祷卡车不会再次出现事故。因为卡车电瓶的电量并不能启动发动机了，所以他们还需利用推车挂档的方式对发动机进行启动。随着卡车排出滚滚浓烟，此时发动机就已经成功启动了。因为排气管出现了损坏发动机的声音，虽然听着像缺缸，但是发动机运转的还是非常平稳的。在经过测试发动机确保没有问题后，此时就终于将其给维修好了。现在大家感觉师傅们的维修技术如何？如果有10分，大家愿意给多少分呢？